走。为什么？我以后不要再跟你在一起了。想过。真的很难受。今天本来高高兴兴，你为什么说想哭？难受。你一个拳头，眼睛难受。第一次为一个女孩这么的想哭，不难受。眼睛更难受，你为什么对我一个人在这里？难受在这里。香菇在这里，你为什么要设这种花让我香菇？香菇，心里更难受。只想送你一首歌，也想让你难受。这是真实的想哭。你想哭，你难受，跟我有懒的关系。来，摇起来！嘿，一起感受完美的音乐！嘿，来，嘿！你的四周美丽有那么多，好像只是偏偏看中了我。恩爱过后就不来找我，总说你很忙没空来陪我。你的微博里面辣妹很多，哎，好像你只是我其中一个，万分难过，你问为什么？难道痴情的你不够热火？我难受，真的很想哭。本来今天高高高兴兴，为什么锁？难受在这里，我很想哭在这里。我难受，真的很想哭。你为什么要丢我一个人在这里？难受在这里，我很想哭在这里。你为什么要说这种让我想哭？哎哎，一起摇起来，来！你怎么还在这里？我想哭，我难受，我跑到这个酒吧里面来，又被你给揍了。想哭，真的很难受。你敢再揍我吗？你真的在揍我？为什么？我难受，你懂吗？我再问你最后一次，你敢揍我吗？
要再说了。第一次为一个恋爱让我射出这种香菇。好多了，被揍完了就不香菇了。